干嘛？不知道刮胡子用剃须膏吗？用我这个抹茶味的。我才没刮胡子，你走开！我快点吃！我不敢了，姐。Oh my god！ 这个小姐姐长得还挺可爱的，一蹦一跳的，你看。嗯，怎么上我车？我们走吧。没事啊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别摔好。这哪个可能上错车了？这年轻人，我操！